大家好，我们上一期的视频有提到说，这个德国的债券呢已经到达负利率，但是在经过这个礼拜的殖利率大反弹呢，不仅德国的这个长期的殖利率呢已经在零之上，那美国的10年期殖利率呢，在这个礼拜当中呢，弹幅也非常的大，大概有40到50个 BP 左右的水准。那一个 BP 是0.01%。我们知道谈这个40个 BP 呢，对于这个债券来看的话，它弹幅已经非常大，因为它殖利率已经非常的低，所以殖利率很低的话，它弹幅40到50个 BP， 它的百分比呢就已经非常的高了。那这个礼拜的殖利率大幅的弹升呢，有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因为中美贸易战在这个礼拜呢已经相当的和缓，再是大家又预期到说这个11月份呢会再降息1码。所以这个降息1码呢，是大家普遍的预期。当预期到的，事实上它就已经不是利多了。所以，很多的投资客呢，手上有多头部位的，有债券多头的这些投资客呢，不管是法人或个人呢，就趁机在这个时候呢，把手上的部位抛出去。那在今年以来呢，因为殖利率持续下探，所以造成上空手的这个投资客呢，想要进场去建部位呢，事实上一直都没有机会。所以刚好今天利用这个机会呢，要建这个部位，所以呢，把这个过程呢来演示一遍给大家看，希望大家能够了解说这个美债期货呢它是怎么操作的。这个礼拜呢，美债这个单周一个礼拜弹的幅度非常大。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是美国10年期公债的殖利率的一个图，那最低点大概在1.43左右。到昨天收盘的时候，昨天是9月15号，昨天收盘的时候呢，已经到1.9多，大概弹了40-50个 BP， 这么大的一个弹幅。那一个 BP 等于0.01%，所以美债在这一年当中呢，它是持续的往下走，但是在最近的这个礼拜呢，反弹幅度非常的大。那在这个一年当中呢，我们就一直看着这个美债殖利率往下走，美债殖利率往下走呢，就表示说债券的价格是往上弹，但是呢，一直没有办法让我们入手，主要是因为它的反弹幅度都不大哈。比如说在4月份的时候呢，它就是大概从2.3几弹到2.4几，大概只有十几20个 BP 左右。那这个反弹幅度呢，也是非常的小。好不容易呢，等到这个地方反弹幅度比较大一点，所以我想在这个地方呢，建一点美债的一些期货的一个部位。当然我不知道说这个点建的位置对不对，但是我是觉得说它到这个满足点之后呢，它应该就是持平，然后再往下走。因为这段的反弹呢，主要是因为在这一段区间里面呢，持有美债多头部位呢，利用这个债券的低点呢，把手中的部位抛掉。再来是因为这个中美贸易战的这个稍微和缓了，所以很多手上持有这个债券部位的呢，也会想在这个地方把获利了结，所以造成在这个一个礼拜呢，它的债券殖利率呢弹得非常的大。但是我在想说，因为这个10年期债券呢，它的每跳动一个 tick 呢，它的金额比较大哈，所以我试单的时候呢，我可能会先建这个5年期的这个期货，而且5年期的期货呢，它比这个10年期的期货呢，先谈到这个平整区间，所以我可能会建立这个先建立这个5年期的期货。那要先做这个商品的交易之前呢，我们必须要先了解它的期货的契约跟它的规格呢是长什么样子。所以呢，如果说你想了解的话呢，你就在 Google 上面打一个美债期货契约，那这边就有很多让你去参考的。那我随便挑一个，像这个权益期货呢，它里面就会很清楚的讲说，我举一个10年期的例子给大家看一下。契约是这样哈，它的契约是10万美金，就是你买一口呢，它是10万美金啊，底下这个是选择权。那一口是10万美金，然后它每跳动一个 tick 是0.32%，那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看一下它实际上的一个报价。等一下，比如说我们看一下这个 ZN 呢，就是美债10年期12月份的这个期货契约。那我们看它目前的报价呢是
目前报价是12832分之30啊，跟卖呢是12832分之30.5啊。现在是白天哦，在我们白天那对美国来说呢，它是半夜，但是它的这个买卖的口数已经非常的大了啊，12月份的契约，所以因为现在是9月中哈，9月中，所以通常我们在做交易的月份呢是已经跳到12月份，在8月底的时候呢，他们有所谓第一通知日跟第二通知日，就是说在第二通知日之前呢，你就要把部位平掉哈，就把部位平掉，不然呢，这个交易所可能会交易所或是你的交易平台呢会强制把你平仓哈。我们举个例子啊，比如说30年，这是美债的30年期期货啊，30年期货，你看它事实上它的口数已经非常少了，2×2，但是你看12月份呢，它12月份它的口数呢就很大，所以主要我们讲 on the run 的这个期货呢，就是正在交易中的这个期货呢，目前是以12月到9月到8月底之后呢，通常很少人在做9月份的期货，主要8月之后呢，大概就是主要是以抛补为目的，就是你有多方的部位或是空方的部位呢，会把这个部位平仓为主要的一个目的。我们看一下它的交易时间呢，是在这个地方哈，就是这个是电子盘啊，电子盘是6点到早上台湾时间早上6点到晚上8点20分。那正常交易的时间呢是对美国来说呢，它是晚上的8点到，就我们的时间是晚上的8点到凌晨的5点，所以我们可以看出来，其实美债期货它的交易时间非常长啊，是从早上6点到隔天的5点呢，它都可以在做交易。那这个 ETH 呢，其实就是电子交易时间呢，我们把它叫 GLOBAS。所以美债的期货交易的时间非常的长哦，在白天呢，它仍然是可以做交易的哦。对我们来说呢，对亚洲人来说呢，是一个比较方便。当然最方便是做欧洲的债券，因为欧洲债在下午就已经正式开盘了。对亚洲来说，尤其是德债，也是蛮适合做交易的。我今天的例子是在做这个美债，所以我今天呢要开一个这个美债呢5年期的一个部位啊。我们刚刚提到说，为什么会想去开这个部位，是因为在这段期间我一直都没有机会进场，那好不容易呢在这个地方呢，我就有个机会去建这个部位看看。那我希望说它在这边这个平台上盘整之后呢，有机会再破这个新低。那我们看一下，我现在要怎么去买卖这个期货呢？先把这个报价画面拉出来啊。比如说，我现在要trade的是这个 ZF 啊，ZN 是10年期的 ，ZF 呢是5年期的，12月份的一个期货。我们刚才提到说，它报价是5年期期货呢是32分之0.25一个 tick。这个报价呢是说，目前它是，我们去看这个报价呢。是什么意思呢？是说，它是32分之11.0买进，32分之11.25因为它这个只秀出3位数哈，它是11.25，因为它一个 tick 是0.25，所以它是32分之11买进，32分之11.25卖出，买一口，然后这个是限价单啊，跟市价单、停损单，那我当然是用限价单哈，因为期货最忌讳就是用市价单，因为市价单呢，你不晓得它的卖价呢会跑到什么地方。虽然说我们可以看出它的报价是在这个地方但是我们还是用限价单比较安全。那我现在它的买价呢，市场上买价呢是11.25，卖价是11.50，所以呢，我可以把它挂在11.25买进啊。day 是说我只今天有效，我们刚刚讲到说 day 呢是今天有效啊，那今天过去了，这个单子呢就取消。那这边有个叫 GTC， 就 Good to Cancel， 就是说我在取消之前呢就都有效，也就是说这个单子呢是一直都有效的。那我们通常是用 day， 就是今天过了之后呢，它会一直到美国的收盘结束，今天下单会一直到美国的收盘结束都有效。那通常我们都是以 day， 就是今天有效。那当然，如果说你要想把这个价格挂得很远，有碰到这个价格你才买进的话呢，你就可以挂这个叫 GTC 哈，
good to cancel 这个单子。那我为了要让大家看得更清楚它的损益的状况呢，所以我直接抓它的这个卖价哈，直接抓它卖价就是一定会成交哈，所以我现在还是用 limit， 还是用这个限价单，但是呢我是抓它这个卖出的价格，那一口，所以我现在提交出去呢，啊，他现在就问你说你是不是要这样买，那我现在是说确定，好，那就成交了。那这成交之后呢，你就可以看它的波动的一个状况。我把这个那在我的系统里面呢，你就会看到说，他跟你讲说，你现在已经成交了一个 ZF， 就是5年期的12月份的一个期货。好，那成交价格呢是18又10.75%，它是这个 ECBOT 就 GLOBASE 它的电子盘成交的。好，时间在下午的2:08。它目前的最后价是在这个地方，所以我们看一下呢，它的最后价是在这个地方32.1050。那我刚刚成交的是10.75%，那目前的价格呢是10.50，然后10.50，但是因为我有成本算进去，待会呢经过一段时间之后呢，我们再看看我目前的这个状况呢是赚钱还是赔钱。那现在是2:12，那我们在过了半个钟头之后呢，我们再看看它的损益的一个状况。在经过半个小时之后呢，我们看一下这个是美债5年的一个现货的图哦。那在半小时当中，它殖利率还是往上冲，也就是它的价格是往下跌。所以我们看一下我们的损益的状况呢，其实差不多哦，因为我们刚刚建的部位呢是在18又10.75%，那目前的这个价格呢是18又最后价18又10.25，所以下跌一点点，所以我目前的损益呢，在这个地方给大家看一下，我目前的损益呢是-$12，好，那我们的部位呢是一口。那目前这个市场的价格呢是在这个地方，所以看起来波动不大，就是在下午的时间呢，对美国来说它是晚上的电子盘，它波动不大。虽然说它的买卖两边的口数非常大，但是呢，它看起来它的波动不是很大。那这个部位呢，我会一直留哈，留到我会设一个停损单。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停损单要怎么设呢？比如说我设一个大点呢是我的停损单，一个大点。那我的成本呢是在18又10.75，所以呢我可能会设在171.075呢是我的停损单。所以我要去睡觉，或者说我从今天开始呢我就开始放一个停损单在这个上面。那我们看一下停损单要怎么放。所以呢我停损单就是一定是卖，因为我的现在的部位是多头，是买进。所以呢我现在是卖，好，卖呢一口，那我的是 stop 啊，我是要放一个停损单，好，放停损单。我的成本呢是在181.075，所以我要放在117.175。当跌到117.175的时候呢，我就 stop， 我就把它停损掉。所以呢，我这边呢，我就会放117.175在这个地方哈。你看，再检查一遍，我要卖一口，数量一口 ，stop 单，好，在117.175。这个时候看你要放今天有效呢，还是说永远有效？因为我的部位已经存在了，所以我这个地方呢，我一定会放在 GTC， 就是我的停损单呢，是当我去取消的时候呢，它才会取消。那我不取消的话，这个单子就永远有效。所以我这时候呢，我就把它放提交，就把它放出去啊。所以这时候我们看我们的部位的一个状况，你这边就会出现一个我卖一口，好 ，stop 单 GTC， 然后呢是在117.1075，就到价格跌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呢，我就 stop 掉，就把它停损掉啊。那这样你就做一个很完美的一个交易，你也不怕说它的价格呢是突然暴跌或怎么样，你已经放停损单在这个上面了，所以对你来说呢是相当的安全。那所以如果说
它的价格持续往上走的话呢，我就不理它，我就一直抱。那这个时候呢，你可以把停损单呢，如果说它价格，比如说现在是1181075，那如果说它今天涨到119多了，那你就可以把这个 stop 呢往上提一点，就让你的获利呢至少不要被吃掉。那你看目前经过大概5分钟左右呢，我的损益呢大概是3块美金，就已经扣掉这个成本了，所以它的跳动呢是非常快的。那这个期货呢操作非常简单，只要你了解它的下单的方式、它的运作方式的话，对于这个一般的交易者来说呢是非常简单的一种交易方式。但是最重要还是提醒大家说，这个停损单非常的重要。当你开始建部位的时候呢，你就必须要把你的停损单把它放出去。我今天是解释说美债期货它怎么操作。当你开部位之后呢，它的跳动是非常的明显的，因为它美债期货它一个契约呢是10万美金，就等于是说我花一点点的钱呢，花一点的保证金呢，我买一个10万美金的契约的一个美债，所以当它跳动一点点的时候，对你来说呢，虽然说我所付出去的钱不多，但是它跳动的这个金额呢相当的大。所以今天演示这个结果呢，是跟大家讲说，这个美债期货呢，它是一个短期的一个操作。当然，如果说你要建比较长的部位的话，也是可以。但是因为契约这个美债的契约呢，它每3个月会换一次约，所以如果说你在操作的过程当中呢，你必须要了解说它在，比如我现在做12月份，你在11月底的时候呢，就记得要把这个部位平掉，去转仓，就转到明年3月份的这个契约，才不会被平仓掉。所以这一点在做期货的时候要特别的注意。那做期货呢，是对我们不是身在美国人来说呢，它是非常简单的一种工具，也是一个非常方便的一个工具。所以如果说你想要参与这个美国的债券市场，期货呢是一个相当好的一个工具。当然你可以去买这个美债的 ETF 也是没有问题。那如果说你有时间在看盘，这个做期货呢是一个最快的方式。那当然，期货有很多的技巧，比如说你要设一个停损点，你在挂单的时候呢，你不要用市价单，你用限价单是比较安全的。那它有所谓的，比如刚刚讲，你是今天过了之后呢，这个单子就取消，或者 GTC 也就是 Good to Cancel， 你要取消之前呢，这个单子有效。所以期货呢，它的挂单方式呢，它有很多种，而且是比较复杂的。所以你在做期货之前呢，你必须要先了解契约的价格，它每跳动点，它的挂单的方式，它的交易时间。那如果说这些东西你都很了解的话呢，你就可以开个户头，然后开始做这个期货，放点保证金进去就可以做期货。那期货一个很重要就是停损点非常重要，因为它有时候呢，它一泻千里，或是涨得非常的快呢。如果说你做错边的话呢，你必须要去马上执行这个停损。当然，在期货的交易平台里面呢，它可以挂所谓的停损单，或者是我们讲 start limit， 就是停损再加一个限制单啊，所以很多单子可以选择。那希望今天的这个视频呢，对各位有所帮助，谢谢大家。